號線經西關河則宜衝從北角前往紅羅灣公園道即兩道二塊光顧的部直接到是即生美以後隧道一直靠谱的路八三万步后背 and your point Thank you and enjoy the journey欢迎乘坐城方第六七八路经西关河随着呼河北走前往铜锣湾东院道祝您旅途愉快
下一站华明区。Next stop, 华明 Estate. 下一站华明村。Thank you.
North。下一站，山西岛狮子广场。消防资讯一览无遗，踏上好生活。
的开放广场 Eastern Harbor Crossing to Old Plaza。 下一站高区海底隧道收费广场。Thank you.
Thank you.
机票五百千多来。